螺蛳粉太多了，哟，下面好吃，太好吃了。大家好，我大刘。大家好，我是小刘。老大，你坐过高铁吗？没有。昨天带你坐飞机，今天带你坐高铁。今天带你坐高铁，咱上柳州。桂林到柳州得200-300公里吧。就是为了上柳州吃一碗螺蛳粉。到了广西了，不吃螺蛳粉，多少对于这个一个螺蛳粉爱好者的不尊重为了对大家做一种交代必须上柳州吃碗螺蛳粉。到了，坐高铁。坐上高铁了，没有多少这个为啥？下车了。柳州，我们来了。第一站螺蛳粉是不是你们这边那个螺蛳粉那个基本上采不着来呀？比较出名的川麦呀、罗毅呀、西汉饭店螺蛳粉啊、表姐呀。下出租车了到了在一个小区里边的。你说人家螺蛳粉都在小区里边，还生意那么火。我没有听见。一个猪脚，2个鸭，2个炸蛋，一起40角，可以了。好嘞40角付了啊。我付了。这是老大的，不辣的。这是我的微辣，这是我们要的菜。伙计们、朋友们，我在去点这个螺蛳粉的时候哎呀，流口水啊！到现在还流口水啊！先闻一下吧，一丁点臭味没有。来个大。哎呀妈呀！哎呀妈呀！好辣呀！你这个不辣的，我这个是微辣的。无辣味。伙计们、朋友们，我跟你说下什么感觉以前吃那些螺蛳粉没有那个螺丝的味儿，这个有浓的螺丝味儿。我尝口汤，必须尝口汤。因为这里没有螺。哎呀妈呀，无敌了！我给你要一个猪脚，我要个鸭肾7块钱，猪脚是了，你看。好，谢谢你啊。他这个豆腐脑是红糖豆腐脑，尝上来。甜的，甜豆腐脑。哎呦，是高的有股豆腐脑味儿，有股甜糖水味儿，这个味儿还可以。这一杯5块钱，豆腐脑还能加糖呀。就说在以前没吃过这种吃法。这个螺蛳粉太多了，多死了。尝猪蹄了，怎么样？好吃。卤蛋，哎呦，这个炸鸡蛋无敌了，这边是空心菜。它烫了还有股葱油味，葱炸的锅，哟，下面好吃。再尝个鸭胗就是鸭肾，他说是鸭肾，吃个这个鸭掌，再来口炸蛋这个他那个汤也不好吃喝。要说俺家蛋出来的，就直接收不住了。就是我在临沂吃了有几扎，也没有几扎吃不出这个味儿绝对的100%的，我就敢那么确认。太好吃了，真是太好吃了。我给你尝一口这个猪蹄子什么味一口，还行。你关键它这个酸笋也不怎么酸，里边螺丝。俺来的比较早排队排不多现在排的快长。螺丝，
燕子没看，硬整到一台看。老大吃一口粉必须配上一口水哦，就拿回来哦。鸭肾，为什么就要一个做鸡汤？还得吃呀。来吧，这是老大的汤哈，必须给它放上。难吃最后一口，留着一口最好吃的鸡蛋，最后吃。实话实说啊，不想走了。我想在这边把螺蛳粉吃够了再走，但是不得现实哈，咱还得下午去开会，所以说，我用这个时间尽量在这边多吃几扎螺蛳粉哈。俺吃完这扎，看看再上下一扎，再吃。俺吃完了哈，也排队排到这来了，哎，至少得排2-3米，要下命，吃个螺蛳粉可不易了哈。这期视频就到这吧，喜欢的哈点赞、评论、加关注，1、2、3，拜了个拜。